这老公又在搞事情，趁他没来赶紧都藏起来，再用生菜迷惑一下他。我可真是太聪明了。老公竟然还想套路我，那一会就让你大吃一惊。哎呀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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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，嗯，真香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哎呦我的妈。媳妇儿穿了。来了。哎呀老公，今天我吃酸辣粉。你吃面条。辣酱拌面条好吃。瞅你那小心眼。我得赶紧吃完好溜啊。没辣酱，你再给我拿一块吧。自去。给我拿一下嘛。就知道你会来这招。帮我打开一下。真麻烦。老公，咱家辣酱拌面条确实是好吃。老公，我吃饱了。吃饱了你就休息吧。我先走，一会儿你把碗洗一下啊。OK， 去吧去吧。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啥情况？老公吃饭。来了来了。咱们今天吃饺子，饺子然后这四盘你吃，我就吃一盘。行。你别再跟我抢了啊！行。这一罐辣酱也不够啊，媳妇儿，再去拿一罐。快！行，等着我去给你拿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抢哪是我的风格？还是给他留几个吧。太气人了，这老公吃独食的毛病怎么还严重了？妮妮，都吃了吧，多吃点啊。老公也听不出来好赖话。啊，真香，哎呀。这饺子蘸辣酱也太好吃了吧，多来点。媳妇儿这是又去做好吃的了，等她做好了我再吃点。看这煎蛋还挺不错，我现在看到你都够够了，随便吃点算了。媳
喜欢吃辣椒，为什么不自己打开？这边这个好吃吗？好吃啊，咱家辣酱这么白吧。嗯，我就没见过你这样的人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心情一下就好多了。你还有脸回来吃？来，老公，今天我吃两个，你吃三个。都给你吃吧。媳妇儿对我这么好，每次都是我吃独食，鸡蛋还是留给她吧。哇哦，不错呀！哎，老公，来点辣酱。好，咱家辣酱拌面条，哎呀，绝了！好吃。对。老公今天给我一个鸡蛋。怎么又来一个？原来老公把碗给换了。老公，还是你吃这个吧，这个有鸡蛋。哎呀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每天这么辛苦，吃吧，今天不跟你讲。就是再拿罐辣酱吧，没有了。嗯，来老公。嗯，这儿，好。这儿。别，好。咱家辣酱拌面条真的太香了，过瘾，太过瘾了。